过去，曾经有人跟我说：“啊，有人来问我，他说法师，你们出家人是不是个个都会看风水啊？而且是一等的风水师啊？”我就问他：“你怎么会有这个念头？” 他说你看看这些道场、寺、寺、寺院、丛林，都是建筑在风水最好的地方，可见的这些和尚都很厉害的风水师啊！哦，我了解他的意思了。我说你错了，你想错了。 在修行人所住的地方，那个环境啊，会随着修行人的心转。西方极乐世界就是如此。啊，这些出家人在这里建个道场，真正修行啊，心地纯净纯善呢、啊，他这个地方的这个环境自自然然就转变了。 道理在此地啊，哪有那么多出家人天天去看风水？他不是不是累死人个、啊？啊，所以诸位明白这个道理了，需不需要看风水呢？不需要，静随心转，你看他干什么啊？啊，那凡人要不要呢？凡人要也没得用。 啊，你请个风水师看的好，这条好风水这样宝地，你去住，你自己没有德行，你住在那里，那风水马上就改变了，就像是水一样嘛、啊。你的心不善嘛，它马上就改变了，样子就改变了。啊，这是真理呀、啊，懂得这个道理了、啊，要不要去算命呢？不需要啊。 啊，也不需要看相，也不需要看风水，啊，什么都不需要，都是自己转就行了。啊，最重要是自己，心地清净，心地善良，心地慈悲，什么都转过来了，命也转了，啊，风水也转了，这是真理呀、啊！啊，这一般人不晓得这个道理。